记得双击么么哒。大家好，我是格子。这个疫情还没结束啊，然后我这头路过我家那个公园啊，然后看到好多这个叔叔阿姨啊，聚众聊天啊，还有这种聚众打扑克的，好，打扑克的，好。我一看这哪成啊，这样做太危险了啊！我给大家看一下，大家可以看到啊，好多人呢都聚集在一起啊，跟那儿打扑克啊。咱们离近一点看看啊。好家伙，这还有没戴口罩的，这玩的还挺欢好。然后这边还有聚众聊天的啊，也没有保持一米。好，那朋友们，大家可以看到啊，这公园的人呢是越来越多了啊，我看有好多人都放松警惕了啊，尤其是叔叔阿姨啊，他们可能认为没什么事儿了啊，甚至还有这种聚集到一起聊天的啊，聚集到一起打扑克的。这疫情还没结束呢啊，所以这么做实在是太危险了。好，那这就是我今天早上出来啊看到的一个现象啊，还是希望大家引起重视啊，没事少出门啊，更不能这种聚众聊天打扑克什么的，太危险了啊。好，那朋友们，那这期的 vlog 呢就到此为止，拜拜。Thank you.